哎、欸，你真的是很漂亮。啊，人家都说恋爱中女人最美。你是不是瘦、啊？人家说我已经点你了，你要按吗？你会不会按？你会不会按？我点你了，那你就看你要不要进来啦，好不好？你一进来，我跟你讲，哥你都高潮。我是错了吗？我没有没有直播，我怎么没有特效配乐啊？我没有，我要用特效。你真的很疯哎、欸！你好像要跟我进来，而且你又整理刘海哦。你好不好啊？不是，哎、欸，怎么没有特效？烦哦。有啊，你皮肤看起来超好，很亮，很漂亮，很漂亮。你不要黑白的，这样子我不能打一下我的电影吗？啊，你来打，你来打，你来打。那你要顺便打一下我的野夏天哦。我是3月25号，你是夏天，如果太野就会变头七了。你在夏天野疯了，然后你就会中暑，好烦呐！没错，就是这个概念。我这样好像黑白是不太好，这样好了。我应该画个眉毛。对啊，不要弄黑白的，你这样其实很好。我应该画个眉毛的。哎呦，你吃饱了没有？我吃丝木鱼肚蛤蜊汤。营养素开的菜单、哦，就这样子而已吗？你这面前那个是什么东西啊？好啊，啊你自己，我问你哦。沈家阳面啊，那个时候你们来医院探我的时候给我吃的，不记得？记得吗？我在台大医院，我躺在那边。然后你们两个一直喂我吃陈家凉面，你忘记了，而且吃很大。我只知道你是躺在马先生大腿上。对，那时候的台北市长。你觉得我明天会不会后悔？因为我现在完全没喝酒，很清醒。我觉得啊，你的经纪人才会崩溃吧。睡了。金宝，你来，金宝，你来给，他是这样可以上直播的吗？可以啊，他来一下，他不用化妆也可以，好好好，他满满的胶原蛋白。来，金宝，你过来，你给娜娜阿姨打招呼。这边你要走过来，这边走过来，这边来，你要到这边来啊。你好。你好。你看娜娜阿姨，我是这么生疏了吗？不是因为你很久没看到了，想你啊。金马，你的头发是谁剪的？蒂娜布娃，你娜布。好，拜拜拜拜。啊，对他是这样啊。你知道我现在因为我的化妆在下面，然后我的那些留言遮到我的五官，我都觉得我自己很漂亮。我明天到底会不会后悔？老婆你，你没有误会，你就是这么漂亮，大家说是不是？是。好不好？再大声点，大家说是不是？是。你那边看起来没多少人吗？很漂亮啊，嘴巴被挡住了，没有化妆，没有刘海，还是很漂亮啊。应该擦一点口红的。哎、欸，你真的是很漂亮。啊，人家都说恋爱中女人最美。你是不是？我完了完了。你要不要现在澄清一下你恋爱的事实？还是免得你出去要一直面对？要不要现在？没有什么好澄清的啊。对啊对啊，你没什么事情好说，都已经蹦跳成这样了，难不成我是什么兔子吗？是有兔的啊？啊，我这边过敏了啦，这样子直播。哎、欸，你其实很漂亮的，我觉得你好像我这几天很努力啊，但也没有多瘦啊。好棒哦，那我有做瑜伽，我竟然开始做瑜伽，我觉得简直不可思议，不是脸都花喵喵的。有人说他看不出你过敏，是有一点点红啊，但不会严重啊，还好吧。好想你啊！对啊，我看到你好开心哦。我其实刚刚也想说要不要加入，后来想说不要好了，让你好好聊。就你一直邀请我，不知道什么就受不了。
你这个人真的很好那个哎、欸。很好吹、欸，啊、稍微很好吹，不是那个意思啦，不是那个吹啦，不是吹速的吹啦，你们不正经哎、欸，吹吹，普通是很变态、啊，是吃吹还是吹？没卷舌的吃嘛，很好吹。是很好吹，然后很容易逼。为什么？对啊，不是才十二点吗？这话题，那整个包厢都歪掉了。而且我想说，你应该想说，你都没有化妆，很素啊，应该不会轻易的加入直播吧？没想到你竟然来了耶！我真的一看到你的时候，我傻眼，我想说，对啊，你怎么会这样？我其实自己也觉得我要疯掉了，我真的开始没极限了。还好我天。还有天生还是有眉毛的啦，只是比较稀一点。没关系啦，你还是很美，谢谢，就是很美，谢谢嘉华，我很想你，然后希望大家可以支持这个野孩子的野夏天。谢谢，也希望大家一定要去 Selina 的头七哦。好啦，那我下班了。你跟粉丝们好好聊天，好好好，那你去休息。好，啊，你记得要跳润包哈。爱你爱你，好爱你。拜拜，大家拜拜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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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要怎么挂？要怎么挂它？我要当你自己按叉叉，我按叉叉是不是？我按叉叉，我按叉叉。哦，老婆，你按叉叉就可以了。哦，我按叉叉，好，拜拜。叉下去就对了，叉了。好，我叉下去了，拜拜。拜拜。嗨。